如果没看错的话，今天这是个大家伙。要是进一步没看错的话啊，这是个 4.6 大 V8，1.2跑不了了。在座的各位朋友一定没见过巴基斯坦丰田专修是什么技术水平和维修环境吧？我敢保证，看完这一期发动机大修的全过程之后，至少会有一个环节让你大跌眼镜。来了，各位，俗话说得好，真男人开 V8，但是在咱们国家开 V8的话，你得接受几个前提条件啊，4、5千的车船税，保养一次8升机油的加注量，8只火花塞，8个喷油嘴，32个摇臂，32只液压顶啊。这玩意儿啊，就这数量啊，坏一个的话，你说你不换一整套，下次再修，那得不偿失，对不对？所以啊，坏一个一般都是换一套，这就让人有点招不住了啊，特别是钱包招不住。所以说，大 V8 这发动机并不只是开那么简单，你还得养得起，对不对？如果只是日常代步、通勤，还是老老实实开个4缸机啊，或者开个遥遥领先啊，更加实惠一点。行了啊，咱们进入维修过程当中。对了，还有一点，那就是有懂的朋友应该会说啊，天下这4.6 V8 的发动机不应该是16个喷油嘴吗？有高压的，有低压的啊。这老轱辘棒子，它只有气管喷射，没有缸内直喷啊，这是老款的 EUR 啊，所以啊，喷油嘴只有8个。行了啊，大家可以看到，转眼之间呢，这台8缸发动机的气门室盖以及正时前盖啊，都已经完成了拆除工作。接下来呢，就是取下正时链条的导链板。对了哈，忘了说这台车的发动机是什么问题了。这台传3代的发动机呢它出现的问题其实也是燃油车辆夏天比较容易出现的一个故障啊，那就是高温导致缸床垫冲了啊。这个问题呢，在巴基斯坦或者是在印度，其实要比我们国家发生的频率要高。为什么？因为环境温度比我们国家高很多，尤其是在这炎热的夏季啊。在拆除掉前端的正时链条组件之后，接下来就可以拆除掉缸盖上的凸轮轴支架以及 VVT 轮啊。给大家说个小常识，这种 EUR 或者是3UR 5.7的发动机啊，如果在冷启动的时候，你能听见哗啦哗啦哗啦响那么1-2秒、2-3秒，然后就恢复正常了，那就是这 VVT 轮呢出现了问题啊，可能有间隙，可能泄压了啊，也就是现在架子上面带的这2个轮。不过啊，有一点不得不说，就是小日子这发动机正时链条的品质真的是非常非常的不错啊，很少能够见到像德系车上面正时链条拉长导致凸轮轴爆故障的这种情况啊，比如说 EA388，这大家都知道啊。可能呢这一期视频算是一个技术性视频，那有一些朋友啊有一点看不懂，或者是不太喜欢看。不过啊，万一哪天你要是开上这大 V8 了，对不对啊？有些问题你也能侧方面了解一下啊。接下来呢就是拆除掉缸盖螺丝，然后取下缸盖啊。这么一看的话，这缸筒里边残留的这一些就是冷却液了。颜色不太对，是不是啊？没错啊，这车平时它是加水的，所以呀才会出现冲缸床垫的这种情况啊。大家从这个活塞上面这个冷却液应该也能看得出来啊。为什么不加防冻液呢？开这么好的车，要说在巴基斯坦开上这大库鲁泽8个缸，那也算是有身份的人啊，难道连防冻液也加不起吗？我有点想不通啊。接下来咱们再来看看活塞的情况，在上指点的位置用手左右摇晃，能够看出来活塞与缸筒之间有明显的间隙啊，这肯定就不对了啊，要不然呢就是缸筒磨损了，要不然呢就是活塞环磨损了，要不然呢就是他们2个都磨损了。既然已经确定了维修的大体方向，那接下来当然肯定就是拆了啊。首先呢是小油底，接下来是大油底，拆完之后啊松开连杆螺丝，然后呢就能把活塞从缸筒里边取出来了，然后就拆除后面这个飞轮盘，还有这个小的可不要搞坏了，这个是曲轴位置传感器的信号盘啊，如果搞坏了有可能就打不着车了。最后呢再拆除掉曲轴油封，然后就可以松开曲轴瓦的瓦座，再然后呢曲轴就下来了。因为这时间有限，视频的时长不能太长了，所以有些拆解环节咱们就尽量省略啊，这个没什么可以说的，反正就是拆螺丝，对不对？接下来呢就开始进入维修操作了。那这车由于高温比较严重，其实缸体和缸盖全部都发生了变形，不出意外的话肯定要进行平缸盖的操作了。首先呢使用毛刷，对这个缸盖气门上所有的这个积碳进行一下打
磨。你还别说，别看这车平时使用环境可能非常一般，但是缸内这积碳比较少。可能各位朋友觉得，哎，人家这积碳少，没准人家加了燃油宝呢。哎，如果你要是把脑回路放开想一想的话，连防冻液都舍不得加，怎么会加燃油宝呢？这说不通，对不对啊？那我就告诉你一个扎心的事实，其实人家这车啊，你看啊，缸内的积碳这么少，气门上面的积碳这么少，其实只有一个原因，那就是油品好。这个啊，我不能多说了，再多说，刚才各位朋友也看到了，缸盖呢已经放置在平面磨床上进行了加工啊，一般变形量在10到15次左右啊，那最好就要进行一下打磨了，有可能不磨的话，装钢件那就压不住了啊。缸体的情况其实跟那个也差不多，不过这缸盖和缸体都进行平面加工，就算是磨的不多啊，如果用原装的钢垫，我感觉没准也会影响压缩比啊。但是人家既然这么干了，那咱们就这么看，对不对？接下来呢，就进入了一个比较让人无语的点了，也就是天下视频前半部分说的那个啊，能让人看着大跌眼镜的点，干什么呢？这车的发动机缸体并没有进行弹钢操作，不过啊，老八兄弟他这里啊就开始用砂纸打磨这8支气缸，这么干可以说让懂的不懂的多多少少都有那么一点懵啊。不知道在座的各位认为这操作可不可行？没弹钢，然后啊用砂纸打磨缸体。我感觉要是再磨一磨，就算换全新的活塞环，那恐怕也够呛了啊！装几天没准又当响。至于行不行，在座各位肯定有大神啊，可以说一下。好，咱们继续进入复装环节。现在正在安装的呢，就是缸体内部的机油喷射嘴啊。这东西的作用，它就是给活塞和缸筒之间进行润滑的一个喷射部件啊。那像一些韩系车，你比如说名图 1.8 这个，还有现代的 2.0T 发动机，我也不知道这韩国工程师们是怎么想的，有些发动机竟然没有配备这个机油喷射嘴，就靠飞溅润滑。这导致一些韩系车辆开着就当响开了啊！如果你开的也是韩系车辆的话，那在冷车的时候启动起来，发动机有这种清脆的当的声音啊，热车会缓解一些，那估计离拉缸就不远了。如果冷热车响声基本上没啥区别，那恭喜你喜提大修啊！4到6千块应该还是能解决问题的。好了哈，咱们继续复装。大家可以看到啊，这个别的没换，大小瓦应该是都换掉了，因为看这涂层的颜色啊，这瓦肯定那就是新的。这一点呢，多多少少还是有一点让人欣慰的，最起码看到换新件了，对不对？安装曲轴呢，可以说没有太多的技术难点，那也就是按照规定的顺序、标准的扭矩啊来紧固瓦座的螺丝。不过啊，你看人家这好像就是一普通的弯杆啊，公斤扳子那是没有。老师傅一句话说得好，我的眼睛就是尺，我拧螺丝点到就为止啊，只要不断差不多就可以了。所以啊，拧这个曲轴瓦座的螺丝啊，就凭感觉吧。有的朋友这个时候可能就会问，天下老八兄弟他们维修发动机装曲轴都不合瓦的吗？合什么瓦？差不多就可以了啊，转一下阻力不是很大啊，然后让车主磨去吧。不仅曲轴瓦不合，连杆瓦那也不合啊。接下来呢，就是安装这个曲轴油封了啊。但是这曲轴油封装的时候，我建议这个位置还是打点胶啊。如果让我说，我肯定不打；如果让我装，那我肯定打。不打胶我睡不着觉。要是漏油封了再抬发动机，那不返工了吗？对不对？接下来呢，当然就是开始安装活塞了。不用想啊，这活塞环肯定是换新的了，但是活塞并没有进行更换。这活塞其实磨损程度怎么说呢啊？现在这发动机的零部件制造精度和强度要比很多年前是强不少了，所以呀，一般活塞是不会出现很大程度的磨损。像我们视频前半段看到这活塞能在缸体当中进行左右晃动有间隙的这种情况呢，一般都是活塞环磨损的，不是活塞本身的问题。那这活塞捅的还是比较小心翼翼啊，上看下看，左看右看。话说这丰田专修店好像条件真的确有点一般啊，连一个专用的活塞环卡具都没有，就剩一个铁片，还得2个人配合。不过有一点，不知道在座的各位朋友发现了没有啊？就是人家这大师傅身边常年会跟着4、5个徒弟啊，这个在我们国家修理厂是绝对没这个待遇的，一个师傅一个徒弟，2个徒弟，那都算是